要是长得不好看，我拍出来不伤心。没事，现在不是有美颜吗？现在各十字路口的小吃多了很，都是地摊。生意它还不错，但是比较辛苦，一般都是要干到几点啊？一般卖到几点啊？我是卖到两三点，有的人到四五点。是吧？有的到两三点，有的到四五点。今天先来一份臭豆腐尝一尝。泡菜臭豆腐是吧？这个是我的吗？啊，这个是这个美女的。哎，好的。行，那我给我吧。绑起来了。这个是你的。好的，辣椒。辣椒可以，这个是调好的香辣的，香辣的是吧、嗯？不用另外放辣椒了是吧？对。好的。啊，美女的动作还挺熟练的。这摆摊第一次干这个臭豆腐，还是以前就干过？我第一次就是干的这个。哦，挺好，挺好。好嘞，今天没敢要黑的，要了一份这个白色的，臭味不是很重，但也挺香的，主要这个酸菜挺好的。坐到我车上吃一下，嗯，泡菜味道还不错，嗯，挺好。动作很熟练，走、嗯，快点等人家来取。这还有外卖吗？没有外卖，就是刚才那个人买了，他说等下来拿。哦，就去买其他东西了。这个味道还确实不错，看来回头客也挺多的。就在这一会儿的话，生意还挺忙。都是一辆三轮车，就是一个小摊位。这地方还有人专门来叫外卖的。啊，就是
长得不好看，我拍出来不上镜。没事，现在不是有美颜吗？我拍你拍的很少，主要是拍那个啥豆腐，拍豆腐。嗯。看看，这到晚上了，就有点这个烟火气了。一般是晚上10点到夜里的2点或者3点，有的都到3点了，品种也很全。这边烤串，那边是捞汁海鲜。捞汁海鲜是吧？哦，这小肉串看着挺新鲜的。哎呀，现在这都是年轻人，摆地摊创业都，在这卖的小海鲜。咱这都是当天现做，新鲜的，是吧？嗯。天天都有卖完。哦，这虾爬子还不错，虾爬子论斤称的还是论个的？按份儿卖，按份儿的，有十几个。一份十几个是吧？还有烤生蚝。好的，我改天过来消费啊。这边是个炸串的，有面筋，烧烤是吧？炭烤的还是气烤的是吧？啊，好，东西看着还挺新鲜。鱿鱼、羊肉串，卖精酿啤酒，品尝炸串。串看着也很诱人，炸鸡是吧？对，炸鸡。哎，看着很不错。鸡丢是吧？好，那个是3斤。好。辣椒要不要？一个小三轮车也挺简单的，
这是怎么卖的？牛肉和小铁15.18-15元，羊肉3元一份。哦，好的好的，很不错，碳烤的，这还是纯碳。